엄전히 가능합니다.
看到，虽然这次的统合的议题经过年都过程，那在这个时候决定在建筑上的判断是不是正确，这个是我们可以另外讨论。不过还是在亚洲最先进第一个国家决定统合合法化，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的伟大。那么台湾的这个这几年的一个进步的情况，包括言论自由、媒体自由，其实我们日本一直都大家都讨论，应该要跟台湾很多地方可以学习，尤其是这个言论自由、媒体自由的部分。刚刚我介绍一个亚洲的大学言论自由度给台湾是最底线，或者是韩国给台湾最底线。那么，当然我们觉得说要跟台湾学习。不过，另外的话，我们同时要思考言论自由到底这个问题，还有网络自由。我们今天这个研讨的也是网络自由时代。这个时代，我们是不是应该思考什么样的问题？我们目前，你们常说的这个言论自由，到底是还是真的是可以，我们可以防止，可以这样子做下去吗？我们应该有同样的面对一个同样的问题。那么，其实在这个华人世界里面，香港的情况、大陆的情况，大家都多多少少有一个共同讨论的平台。不过，这个日本的部分是都没有很多可以介绍，因为这个是语言的问题。那可能对今天我讲到的内容，也许对大家是有点意外，或者是比较没有听说过的内容。还有昨天我到台湾之后，就看到这个论坛所在里面自由我的部分都是路人，所以觉得有点不好意思。那么昨天就回家或者自己开始用电脑来处理做一些中文的部分，当然是没有办法修改全部，但是这个标题的基本是接下来的一些标题的部分都我是就今天昨天晚上到地图岛上花一点时间去为大家修改为中文。好，那目前日本人喜欢哪一种 SNS？ 这个我觉得跟台湾的情况、香港的情况有点不一样。我觉得台湾人不太喜欢 FB 脸书，不过日本这个部分是用 FB 的人越来越少，感觉是以前是真的很多人喜欢，不过最近真的是没有那么的很多，尤其是年轻人比较不太喜欢弄这个 FB。我不知道韩国的情况是怎么样，不过目前是我们在这个东亚地区，比较不平均，没有那么积极的流向。这是2018年的统计，就是右边的 line 是前两最快，这个 line 是跟 FB 跟有点不一样，所以这个可能我们另外要讨论。不过在 FB 跟 Twitter 比较起来的话，Twitter 的成长速一直都很快很好，所以目前是在 SNS 的一个平台里面，在日本最有影响力的是 Twitter。 那么我一直以来是跟很多台湾的朋友，为什么台湾人不喜欢跟 Twitter， 这个目前还没有找到答案。不过台湾就这个 Twitter 没什么影响力，没有看过人到底用这个。不过日本的话就包括媒体，包括作家，或者包括言论艺人都基本上是以这个Twitter为主。那为什么日本人喜欢Twitter？这个我们可以继续讨论。那我刚刚也介绍日本的 SNS 的探索性，第一就是 FB 年轻人这个部分，年纪15岁到20岁，都越来越
不太喜欢。那年纪比较大的还 OK， 还喜欢。20到30岁也蛮喜欢的。所以呢，也可以说现在大部分喜欢用 FB 的是大概是30到40岁以上。那就现在年轻人都开玩笑说，我们 FB 都被聊了，像你的，都用喜欢用的是年纪比较大的，这个情况感觉。好。还有这个部分是日本 SNS 的特殊性，第二个部分就是我刚刚也介绍，35岁以下就喜欢这个，然后35岁以下就是 FB， 不知道啊，不好这个写错了，35岁以下就是 FB 会比较喜欢，所以日本是很明显就。在这个年纪中年代以下是比较喜欢这个，然后中年代以下就是比较喜欢这个 FB。 那还有一个调查显示喜欢 FBFacebook 连续的人是说，表示说他们的个性是比较外交的、外向的。然后喜欢 Twitter 的人，这个性是比较内向。这有一些民意调查是显示，比较性格比较外向的会喜欢 Facebook 连续，但比较喜欢 Twitter 的人是比较内向。那我觉得 Rubens 目前是 Twitter 的网络，就 Line 是这个也是意外，因为这是它是一个通讯工具嘛。如果在这个我们发布 information 的平台来说，是 Twitter 远远超过Facebook， 这个是在几大亚洲国家比较少见的。那我们要思考为什么 Rubens 那么喜欢这个。跟我们日本人的个性，我们日本人的性格，我们传统的想法有一点，我相信有一点关系的。这个我的 keynote 专讲 PowerPoint 的时候就会有一点直接讲出来。那日本人为什么喜欢这个？其实在这个手机的文化里面，是我们日本是在亚洲最早期开始使用这个鞋带，我们叫做在那个陆羽化说鞋带手机，就是一个，这不是现在的智慧手机，就是一个小小的鞋带手机，就是接着 Nokia 的那样子。那个普及率是日本是在亚洲在这个国家比较快的，所以大家都比较习惯用短文来写一个 message。这个日本人方面的一个比较早期已经设立的一个习惯。那第二个原因，就是Twitter当然是有字数限制。那么日语呢，这个语言是可能用比较短短的文字来表达一个想法或者是感受，所以字数的限制的这个Twitter的个性跟日语的这个个性有一个亲和性。就是简单来说，是日语比较，用 Twitter 发布的比较容易的。然后大家都也当然是也看听说过或者是看过，我们在日本的时候就，下班的那个时间，日本的电车超拥挤，人很多的那个时候，就是。一般的大家都没有习惯的，都很难接受的那种情况，大家都站着，然后没有办法动。不过大家还是玩手机。那这个时候，人都因为日本人做店家的下班时间是大概每一个人要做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甚至我年轻的时候，我的爸爸，因为这个时候的日本人是比较忍耐，有看。有那种比较
还愿意做更久。我的爸爸每天早上做两个小时的店家，这样很厉害。我个人我自己已经做一个小时已经受不了了。不过以前真的是，现在目前还是平均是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那在这个时候，企业锁定上班来发广告，所以这个部分是我们日本的店家上班的时候就。广告媒体来说是最大的一个这个亲和力的蛮强的。那今天的主题其中一个这个主命秘密性，这是一个今天我特别想强调的部分。日本人很喜欢秘密，为什么我们接下来再讨论。但是Twitter 是跟 FB 很不一样的地方是，基本上大部分的人，除非有自己想要做一些表现的人以外，是也可以用匿名来做。所以 Twitter 跟日本人其实非常喜欢匿名的。那为什么日本人喜欢匿名？我们接下来可以就介绍。其实我发现，在日本的这二十年。虽然日本一个经济发展比较早期比较快，但是我们日本刚刚结束了贫贱时代，这个都看过这个报道，贫贱时代现在是变革时代。那这个贫贱时代虽然是民间是和平的结婚，不过实际上是这个贫贱时代是经济不增长，然后就差不多没几年就发生大地震，就是完全不带贫贱的时代。再然后很多年轻人都找不到工作，经济不正常，所以没有看到好的未来，没办法乐观。这个时候在日本啊，就有一点蔓延了人效主义，心理意识。那么有一个民意调查显示，在十年，我关心别人在哪回答的日本人，不关心别人的日本人，在十年增加了30%。然后我信任第二个，我信任别人的日本人，我不信任别人的日本人也是这十年增加了13%。然后。感动缺乏感动，就我对什么都不感动。这样的日本在十年减少17%。然后我不喜欢冒着风险，这样的人是就减少了20%。还有一个，只要现在快乐就好。这样的想法的日本人，在这个十年，就是42%，增加了42%。所以呢，在这个民意调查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日本的被数据的20年里面，就日本人慢慢的日本人里面慢慢的一个蔓延的一个一种人效主义，就不太关心别人，不太关心社会。对吧，我今天的这个演讲时候你刚刚也讲到就台湾年轻人就被迫积极的参与社会议题，这个我们日本有一个共同的感受，因为我们在目前是这个情况，现在是大家都对什么都连笑，有这样的一个 感觉。那么为什么日本人喜欢匿名？日本这几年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流行语言、流行话，就是 KY。那 KY 是什么 ？KY 就是不读空气的意思。因为 K 是空气 ，Y 是有没来是路，但意思是你不太了解别人的感受。我们叫做不读空气。如果这个人被人家判断不读空气的 KY， 就是被笑、被攻击。
所以呢，这个 KY 这两个字的，比如最近的，尤其是某种程度代表日本社会里面一种个匿名文化的一个也是蔓延。然后在日本学校里面或者是一些企业里面呢，也是我们都看到很多比较一个霸凌的现象。学校住校的小孩子都一直都在别人家，那就日本比较黑暗面的个性嘛，就某种程度在从学校里面的霸凌或者是企业里面的霸凌可以代表。那就日本的这个匿名的性格，就某种程度就可以日本人口13000万里面的人间的海里面，就我自己是愿意被淹没在我们13000人的一个海里面，就不想被人家看到自己的表现，自己是谁。那这些本来日本人也有这日本社会有这样的性格，那经过被失去的20年，结果是某种程度是这个强化了这个日本的缺点，就是我们的一个压力或者是对未来的一个绝望等等，尤其是年轻人在就比较有这样的部分，当然是不一定是全部的年轻人这样，但是我在我们的那个分析，我们的眼底去日本这样的一个个性是越来越明显。那么其实在日本的媒体里面很多匿名的用户来攻击个人的一个例子，例如说我举一个例子，2013年开设了一个日本的一个新闻平台，他们自己没有去采访，就是他们基本上是要转载别的节目内容，那这个媒体叫做 NetGeek， 基本上它是要把新闻扩散到就每个地方来赚到广告费用的一个媒体，那这个可能每个国家都有的。那日本的特色是比较在这种像 NetGeek 那样子的一个新闻扩散的一个平台，这里也是很多，几乎都被这种媒体这种媒体被占领了的。言论界被他们占领的感觉。那我个人也有采访过他们的经验，就知道他们的编辑政策，我电话给我的编辑下。他们呢，一个信件公布之后，2天后 ，FB share 转载多少来决定记者的收入，例如说这个 share 不到500，就他的收入是没有的，赚不到。如果他 share 到10000，那就3000，大概有这样的一个标准。所以呢，大家都会看得到这个炎上，就是一个大家都开始骂或者是讨论，这种我们叫日本话叫做炎上。其实比较容易被人家关注，不一定是不是事实，还是一个受关注的是最优先的选择。大家都那些作者会比较会写，想要写这样的内容，因为 FB 的 share 或者是 Twitter 的 share 的数量来决定你的导费。那当然是他们的内容也都包括假新闻或者是不一定那么可靠的可靠性的新闻，那如果有批判或者是要求修正的时候，就他们很快就修改，所以就因为他们不是文字的那个国字的媒体，不是印刷的媒体，所以就马上就改，但是可以逃避报道不实报道的责任。那他们像我们媒体就问他，打电话问他们，就这个报道为什么有这样的报道，或者是为什么这样的问题，就他们一直都没有回音，然后也连这个他们的办公室都不告诉他，就这样子会逃避的。
但是呢，他们的影响力真的很大，有点难以相信。比如说2017年的众议院选举，日本的这个国会选举，日本有两种选举，众议院跟参议院。那众议院是比较重要，今年是参议院有一个参议院选举。那差不多自民党，就是、安倍政府自民党就会，我觉得他们的细致会减少，但是还会保持这个优势。其实日本的政治新闻其实越来越没有意思，因为自民党安倍太强。那所以就我还是喜欢台湾，待台湾看看选举的热闹。最近的台湾选举的发展就是很年轻人，每次大概每个月来一次来往嘛，每次来有新的一个候选人。所以是现在很新的。那日本的政治报道是真的实在受欢迎，可是还是我们很关心这个日本的选举。那众议院选举2017年的时候是，这个时候我们有一个统计，到那个时候有报道里面最有影响力、最有扩散的程度最高的100条新闻里面，这个 NetGeek 占了15%，就是15%。那亚洲新闻呢，在日本最有代表性的报纸只有9条，他们应该是只有几个编辑，还有写作的时候是不是专业的，不过他们的影响力远远超过记者几百个人，员工人数4000个人的亚洲新闻，所以不讲普及这个影响力。到底为什么会这样？我们都真的是要面对这个问题，不太普通，而且太不理想。其实日本的言论空间在10年还是20年、10几年有很大的转变。日本言论界是可以分为左派跟右派，那这个左派跟右派的地位可能是在我有一点点不一样。日本的右派就是以安倍政府代表的亲中反美，亲美反中。日本的左派就是以交流新闻或者是以现在社会的代表的反美亲中。那么大概2000年左右开始，日本的右派变成日本人的主角，就是左派的势力开始衰退。所以呢，就右派的言论人还有评论人，那台湾呢有一种像民主呢，他们的影响力非常非常快速的成长。那就代表左派的我以前上工作过的交流新闻，还有演播书店这个出版社，那就他们的经营开始变困难。那就有新的势力、新的杂志啊，那《卫日》《健论》啊，这些右派系统的杂志一直都成长他们的发行量。这20年发现在日本发现目前的言论空间变化真的很大。比如说看这个部分，也是交流新闻，因为我对交流新闻还是有感情。不过最近的这个衰退的速度真的是有点看不下去。我在交流新闻上班的是1992年开始的，这个时候有850万，世界第一，不是第二，世界第一的报纸是日本新闻。那后来也没有成长，不过还是有700万到800万的发行量。不过这3年，这个是很好，主要是比较，大致上每个报社都在减少，不过加入新闻的影响力的这个发行量的这个情况是变比较严重。那日本的右派、保守派跟假新闻的关系，我跟现在人家来介绍。因为这个 fake news 假新闻的发现，假新闻的发行地，主要是右派的言论界出来。那为什么？因为传统上日本的左派是包括交流新闻、演播书店等等比较有权威的、比较传统的媒体，
然后他们是社会党或者是共产党，日本也有共产党，我们他们的也蛮蛮强的。那他们政党有一个组织，还有自己的媒体，所以他们有自己的一个日本话说社会院，就是一个中文的说就这个就一个看稿嘛，一个编辑部有一个看稿的后面。如果右派呢，就是他们一直都以来是比较在偏远被偏远化的言论人文化人，所以他们都是个人的，但是他们的组织他们没有政党或者没有组织的背景，不过他们的独立性比较强，所以他们就尽量自己用自己的平台来发布很多很多信息。那结果呢，他们的想法他们的行为模式比较符合我们这个网络的时代，那就他们很快就开始成长他们自己的影响力。日本的这个权力啊，这个权力是一个最理想的权力给言论的解读，但是目前在安倍晋三然后保守派的言论呢，然后年轻人我们叫做网络右翼，他们想法日本年轻人想法非常的保守右派，这点是跟台湾有点不一样，台湾的年轻人都是自由派进步派，不过日本的年轻人主流是投给殖民，那就这些年轻人网络右翼基本上是支持这个安倍晋三的，然后言论保守派言论人买他们的书，然后就他们呢批判中国韩国北韩交流新闻或者是裸拜言论批判，所以这个中间的裸拜言论好像被围困了，那日本的假新闻的如何扩散呢，这是一种模式，就是第一洗就匿名的言论空间假新闻发生，然后有一点权威还有有人气的右派言论呢在推特引用，然后扩散到网络空间，这是第一个模式。那第二个模式，右派的言论呢发布了一些有一点讲的还没有那么的可靠新闻来源的消息，那就匿名的一个网络空间一直都扩散，那用别的言论呢别的名字就介绍，那就再扩散，这样的一个恶性循环是一直都在日本的新闻里面出现的。然后接下来是谁制造假新闻这个问题，因为这也是我自己采访过的一个例子。我他是30岁的男生，职业是农业，他是养猪的，也有自己的制造假新闻。那他有一天在网络买了情报加工，就是一个网络的一个网络情报消息处理的一个软件，然后这个里面广告说，你简单的每天写一篇文章就可以增加你的广告收入，每天做30分钟就你的一个月的收入100万卢比，就这样的广告，所以他决定买了这个网络上的一个软体。那就他在日本开始这种刚刚我跟各位介绍的一个 Netflix 的一个平台，然后他开始攻击韩国跟中国的一个内容，或者是别人的部落或者是新闻，然后就拷贝这些内容，然后就他发现这些内容非常受欢迎，然后他们的那个点击率变成10倍，所以他就说这个年收入，他的一个月的收入还不到100万，但是也有30万程度。那他这个工作是大概是农业工作的休息的工作一点点，那已经是对他来说是比较好的一个副收入。其实在日本的匿名网络新闻假新闻的文化里面，背后有这么多的
素人的一个一般人的参与，那他们当然是没有经过新闻报道的一个经验，但是他们通过 Twitter 匿名文化的网络里面可以发布很多很多内容，对他们来说是一个有新的一个收入方法。那我采访的时候问这个为什么你发这张信，因为他明明是发出的时候自己没有信息到底是不是真的还是假的，但是还是他会发出，所以我问他为什么 你是要发出假新闻呢，然后他的内容基本上都是从这个右派的角度来批评中国的、韩国的或者是其他外国等等这些保守言论。所以我问他，我在你的报道的标题有感到一个恶意，他说你们媒体也做了同样的事情，那你不懂。那我就跟他说，这样子你的报道，你的这个行为是在某种程度是攻击别人，但是他说我没有攻击别人，那他说我自己没有政治信念，我就是一个农业农家，然后就是自己经营一个网络网页。那我就问他说你是这个为了赚钱来做吗，那这个人说对，这个一个相动了就可以赚到钱，但是他们说，那我就跟他说你发出这些假信息会不会没有那个良心的一个痛，良心的痛。那他说信不信是要看每个人的判断，他又这么说电视台或者是媒报纸也都会做假新闻，建筑在也是，就没话说了，就这样的对话完全无法交叉，就是一个新闻报道的伦理那种概念没办法跟他对话了。我发现这个现象是已经超越了我们的想象，因为他的这样的一个方法，他每个月可以赚到30万日元，然后会影响到很多人的观点。那么我们为什么要面对这个情况呢？我们如何要改变他们的想法，他们的信念？这个一定要我们思考，不然的话，刚刚也介绍这个记者几百个的交流信任，只有三四个编辑的那种，远远影响不变他们的交流。为什么发生这样的情况？我们要那这个里面背后有这样的一个人，我们如何可以改变他们，或者是如何改变这个现象？这个我们一定要面对。不然的话，这个真的是有一点太严重。那还有一个现象，如果自由影响你的右派网络比的保守思考。其实在这个保守思考经常我也被骂的，因为有时候就比如说讲一些批评安倍政府，或者是批评日本外交，那就马上被他们拿出来骂。那就 Twitter 上面，我的 Twitter 哇，很多人就来给我一个留言，别老帮这个麦克自己看。可是他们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日本的右派网络由于很喜欢台湾，很支持台湾。讨厌中国，所以我写台湾，他们是前造华，他们有一个很矛盾的一个心，对我一个矛盾的一个心态。我避免安倍就不喜欢我，但是我写台湾就他们喜欢我。那么这是在最近他们的报道里面，这个红字我画出来，都是韩国，不好意思，韩国的朋友，都是骂韩国的新闻。最近在日本最受欢迎的是骂韩国。为什么？因为过去大概10年吧，就那个台湾或者钓鱼台的那个问题，那个前后，我已经日本可能骂中国骂到已经有点太就 boring 了，太骂太多的感觉，所以找不到从太骂的地方。不过韩国的话，天天韩国政府也是造假不懂的理由，然后日本方面也是造假不懂的理由。
以后就韩国也控制，对不对？然后日本也控制，这个恶性循环就一直都继续下去。所以在日本的目前6.16万网络非常受欢迎的还是韩国的一个信仰。目前现在的日本跟韩国的关系是有点远远超过两岸关系。这个一个恶性循环这个程度，我觉得这一点非常作为一个日本人非常的遗憾。但是在前一阵子越来越恶化，我不知道该怎么停止这个情况。但是目前这个是避免这个网络恶意的，就是避免他们喜欢的内容都是跟韩国有关的，这个很像，真的是看到。那么我就几个建议的，因为第一个建议就是平台，每个平台自认为自己不是媒体，这是一个要改变的地方。新闻平台虽然没有编辑部，也一定要认为自己是媒体，因为给大家一个媒体道德的一个标准的话，这上面有一个方法是指出它。现在 FB LINE 都还没有说到自己是什么平台，但是我们一定要让他们承认自己是一个媒体。那第二个就是讲发这个讲新闻的媒体，那就我们给广告主给压力，这是也是一个方法，给广告主的批评，因为他们的网络媒体的收入来源主要是广告为主。那第二就是媒体 NPO， 就是事实上加强能力，就是台湾目前这个部分也是做了，那就媒体我们自己媒体或者是 NPO， 就是民间组织要加强这个事实查核能力，然后不断的来发布假新闻的信息。然后第四就是我们读者一定要提高自己的读解能力、阅读能力，这是应该的。然后第五个就是 AI， 就人工智能，人工智慧也我们可以分出来假新闻，或者是一个不实报道，或者是一个传说。但这个部分有一点比较敏感的问题，就是我们要小心处理。反正就是这些建议，或是算是应对治疗。所以我觉得虽然是需要，不过还是有限制。有一个局限，因为我们在网络出现的时候，大家相信我们的未来更好、更自由、更开放。第一件事，我们有这个网络，我们有一个言论自由、网络媒体、网络自由，我们的发布言论的这个空间更大。不过呢，我们现在要面对的是，因为现在网络自由也有伤害到很多人。然后很多人为了这个自杀，为了这个自己，就失去了自己的社会地位，发现太多太多问题了。所以我们要面对一个新的问题、新的情况，那就需要我们更加理解网络生态的本质。因为我想到一个，没有，这个是一个哲学家的理解的小说法，就是当你是先眼的时候，就先眼一看的，我。思考这个问题是有这样的想法感觉，因为我们的恶意、我们的匿名的一个不负责任的一个想法，基本上是我们连接社会的一个缩影。我们不一定是在这种情况是在网络里面发生，我们的平常社会里面会有经常发生霸凌、批评，然后就反正就是网络发生的事情，在我们社会里面发生。然后这个匿名这个部分虽然是有问题，但是我们这个网络基本上是匿名为主的一个平台。我们有这个平台，早就知道这个是匿名文化的。那我们这个匿名，但是匿名是同时发现不负责任的一个用途。到底我们如何解决？如何平衡？这个我们要面对。然后还有一个假新闻，有时候就是负面的内容。那我在媒体公司开始工作的时候，我的上司跟我说，就狗咬人不是新闻，人咬狗才是新闻，这什么意思？就是一个
比较负面的内容，比较奇奇怪怪的事情才是新闻，这是个新闻的本质。所以在网络里面，大家都看得到，不知道是不是是假的或真的那种负面的一个内容，也是很自然某种程度反映我们的个一个我们人类的一个性格，就是我们喜欢负面的，或者是骂人，或者是别人的一个负面的事情。所以，就网络不一定是美好的世界，然后电有某种程度让自己，让我们人类的内本质就看得到。那就所以我们需要一个退展。那就我认为到底是什么样的网络，什么样的 net， 是我们现在已经开始使用30年的网络，那我们应该已经有当然有太多太多好处，我们生活都改变了，很方便。不过我们经过30年的网络生活，一定要的地步更要面对，什么地方要改变，什么地方要就组织一些网络上的霸凌的恶意的假新闻的流传。那因为这个部分，我们日本社会对，因为匿名人比较普遍，所以可能跟其他国家有所不一样。但是多多少少，我觉得每个国家都发现这样的问题。那么到底我们该需要如何？我们需要如何保卫言论自由？同步如何保卫每个人的人权，或者是那种网络霸凌的事情，这些现象的一个支持。那我们这些媒体人或者是媒体言论人都有一定的。好，那今天演讲讲到这里就先要结束，然后就请这个不是的。之后的确的发现朝日新闻的这个过去对于这个中国的报道的这种倾斜的程度哈，有了修正这样子。那所以后来这李老刚先生成为一个独立媒体人之后，我也是一个是一个忠实读者哈。那我今天非常非常荣幸，这个有幸能够这个给我这个机会哈，让我做这个场次的回应人哈。那我也要特别先回应一下这个赖校长哈，就是好，因为我们这个赖校长在当校长的这个任内哈，那因为这个我们这个刚刚开始教书的人都是比较忙这个教学和研究上的事哈，那如果比如说我们以前没有什么碰面的机会，那就表示我以前非常的认真哈。好，那今天我们这个我所谈的这个部分哈，这个。我是希望能够是针对的是台湾和日本的差异哈，那主要是其实刚刚大家从这个野岛刚先生的演讲里面哈，应该也感觉到一个台湾和日本一个非常大的差别是在网络的这个文化上，好，这个网络的文化上，那我有很多的朋友哈，他们是不太使用 FB 日本的朋友，好，那少数几个会用这个FB 的朋友，然后也有这个台湾朋友的，常常会跟我说的事情是，
台湾人很奇怪哈，喜欢这个在 FB 上面介绍自己的生活的大小事哈，那甚至生个孩子也要 po 哈，然后得个奖，哇，得奖这件事情对日本人来讲是很有趣的哦，他们得奖是不会跟人家说的，好，就是他们得奖的照片，好，那他们看到我们得奖的照片呢，或者是我们这种生活上的这个很多的喜悦，都会分享在 FB 上面，他们觉得很奇怪哈，那。就如刚刚吉岛刚先生所说的哈，我自己在日本的几年的生活的经验，我感觉到的日本的这个文化，啊，它是一个大的文化，就是一个大家比较不会这个说出自己真实想法的一个这个社会哈。那刚吉岛刚先生也有解释哈，这个其实我之前听。看野岛刚先生一篇文章也提到，这个日本最严重的骂人的话就是 KY， 那这个跟我朋友说的也是一样哈，就是我们台湾人骂人有大概可以数出很多种，都跟祖宗八代有关啊，好，不要讲到八代啦哈，就是跟这个就我们骂人的形态非常的多哈，那但是日本人最严重的竟然是 Cookie Yomenai， 好 ，Cookie Yomenai 就是刚刚说的 KY。那 KY 就是什么？就是说你这个白目啊，好，那说你这个不懂状况，状况外，好，在我们台湾讲那白目，好像还有的时候是一个称赞的话呢，是不是哈？那可是在日本，就是酷皮有没奈这件事情呢，是很严重的。好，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文化之下呢，他们倾向于会表现的是，在就这个尽量不要表现出自己不懂，好，那尽量不要。外显出这样的特质，好，那所以我现在就是想要针对的就是刚刚这个野岛刚先生有提到的是，他们在这样的一个日本的网络文化之下，好，然后看到了日本的假新闻的泛滥，那他提出了五个对策，然后最后也提出了一个生态系的矫正的这个想法，好，那因为我们作为一个这个交流的场次，我希望是说这个野岛刚先生的这个谈法，哈，就是。能不能对我们的台湾的这个假新闻的防治有一些这个帮助，好，所以我也先谈一下我们台湾的这个状况，好，那最后当然我聚焦的就是台湾跟日本之间的差异，好，那首先这个好，这个我给大家看一些这个图片啊，那这些应该就是大家非常熟悉的，好，就是非常熟悉的从下面的这个香蕉过剩了，好，用的是去2007年的这个大卡车把一大堆的香蕉这个丢弃的这个照片，然后到这个说这个凤梨也是盛产，好，多到这个会暴食它，好，然后还有呢说台湾的这个农药香蕉的农药过多，好，那赖上面就流传了这个图片，好，要大家注意说，哎，你看哦，官员吃香蕉。都记得会戴手套，那可见台湾的农药过多。那可是这些照片呢，到后来呢，都发现什么？都是假的。好，那比如最左边的那一个呢，是拿来讲去年的事情。好，那但是它是2007年的文革的稿。好，这个公共电视的一个很杰出的讲环保的节目。好，他所拍的2007年照片。那从这边大家可以看到说这些照片本身是真的还假的，照片的确就是曾经发生过的事情，但是它被去脉络化了，那被去脉络化之后呢，它刻意的被操作，刻意的被流传，好，那其实最右边那一张呢是这个官员他在做这个香蕉润饼，好，那为了卫生的关系，好，所以戴手套，那但是他却被恶意操作成是台湾的所以这些农产品香蕉哈，它是有农药的。好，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回到这个假新闻。通常我们在这个英文里面会有两个词汇在指涉假新闻或者假讯息。那我现在比较常用这个假讯息这个字哈，因为假新闻通常指的好像就是专业的媒体组织好所制造出来的新闻。那假讯息呢，它会包含两种哈 ，disinformation 跟这个 misinformation 哈。那 disinformation 大概就是我们现在台湾比较常讨论的，因为它讲的是一种刻意操作的新闻，刻意去造假操作的新闻。好，那这个 misinformation 呢，讲的是一种错误的讯息，那这个错误可能是无心的，
好，可能是不小心的，好。OK， 那我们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区分呢？那当然就是跟我们要去防治假新闻的方式是有关系的。那我在这边又放了一张图片，那我想大家也是非常的熟悉哈。那大家可以发现我所用的这张图片呢，我刻意用的是上面有写日文的。好，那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一个 NHK 的一个很棒的专题哈。那如果没有看过的这个朋友，我建议你们可以去看一下，就是目前对于这个关西机场事件做的最完整的，而且呢，他是花半年的时间在追踪假新闻对台湾的危害的。好，那这件事情呢，又可以看到这个所谓的刻意操作的那个线索在哪里？哈，就是我们都知道这件事情呢，好，就是关西机场在去年九月初的时候，燕子台风来袭，它关闭。所以在里面滞留的旅客呢，好，就是必须要依赖巴士才能够把他们这个解救出来。好，那这事件一发生不久以后，在台湾的网络上就看到了有人说，这个中国是派巴士到机场来接人的。好，那甚至有人在盛传说，你只要是承认自己是中国人，就可以上那个巴士。好，然后后面的那个整个的资讯的回圈，好，就非常的严重，好，就是它不只是在网络上发酵，它最重要的是它透过电视的效应，透过电视新闻以及电视的名嘴的炒作，好，所以这件事情它变得非常的严重，好，因为它讲的就是我们台湾的外交官没有中国那么强，好，那甚至不理不睬，很冷漠。那到后来呢，它是造成一个非常大的伤害，好，就是这个外交官这个自杀以悲剧收场，好。那在这边我们要讨论的是，就是台湾的这个整个的言论自由的环境啊，其实我们都知道台湾是在过去，因为在威权的时代，好，所以这个把这个言论自由这个就是迫害的非常的严重，好。那今天我们在谈这个言论自由的时候呢，我们经常就是动辄得咎，就是政府也不可以去管这个媒体哈。一旦是在讲这个媒体的这个采法，就有人说这是迫害言论自由哈。那台湾有一个非常非常自由的言论自由的环境和民主的环境，那这个环境呢，恰巧就是一个假新闻泛滥的一个温床。那再来呢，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好，就是台湾的社群媒体的盛行率是非常高的。好，那我们的社群媒体 LINE 有2100万的使用户，好，那 FB 有1800万，好，那这些数字都是非常惊人的哈。而且呢，台湾的这个情况跟日本不一样哈，因为台湾是一个非常喜欢用实际的人际关系去发展出社群媒体。好，那这个有什么影响呢？那就是它使这个假新闻的散布呢，会感觉更有公信力。好，因为是我的朋友传给我的，好，我爸妈传给我的。好，那当然有些人是觉得爸妈传给他的就是最不可信。好，但是就是同温层的这个效应呢，在台湾是因为人际关系，实际的人际网络的关系，哈，它是比较严重的。哈，那还有一个就是目前大家正在讨论的就是，这个台湾的假新闻是中共资讯站的一个部分。好，那中共的资讯站，当然它不是只有利用社群媒体，不是只有利用网军，好，它前面还有很多很多的铺陈。好，那但是一旦就是这个大家这个心目中的这个对立已经这个出现之后呢，好，那他在给这个假讯息，那他就是这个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好，就是那，所以我们最后可以，你们这样竟然就已经讲10分钟了，所以我们可以这个很快的说一下哈，我们的重点就是这个日本跟台湾的差异，因为刚刚的李导刚先生是讲两个形态嘛，好，两个形态的这个假新闻的扩散，那我们其实，在台湾的，这不是我做的，就是这个天下在四月底的一个专题，好，那我觉得这个回圈做的很好哈。就基本上可以表达出台湾的这个假新闻扩散不是只有一个路径，好，它可以是从内容农场，好，刚刚野岛刚先生也介绍了他们内容农场如何操作，好，我们台湾的内容农场呢有更多种的形式，好，
我们有那个专门是为了赚钱，为了商业利益的，那也有为了政治目的的。那他的这个起头可能是内容农场，然后也可能就是网军生在这个 PTT 上，好，讨论区上，或者在社群媒体上先制造了一个假新闻，好，然后呢他之后的效应是主流媒体跟进报道，好，然后再又回到网络上，好，那或者呢还有一些形态是主流媒体先报道，好，然后再由这个网络上形成讨论，然后它最后就形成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这个资讯的影响。那因为我知道这个我们这一整个活动的最后是要谈这个事实查核，好，所以我这个很快的略过是关于这样的一个现象，我们台湾现在做了什么事情。那我们可以从民间和政府的 NCC 来看。那民间呢，我们现在已经有这个由这个赖廷秤在内的哈，就是媒体观察基金会跟优质新闻发展协会所一起合组的事实查核中心。那这个关于关西机场的事实，最早也是由这个事实查核中心所查核出来的。好，那这件事情我想也蛮想问叶导关系师的意见哈，因为这个在一般的国家来说，这种这么重要的查核呢，应该就是主流媒体的义务嘛和责任。好，但是我们台湾是要落到这个民间的手上来做，好，也就是新闻台它是不负责这件事情的查证。好，那如果大家有看过 HK 的那个影片，你会看到名嘴有在这那个影片里面抱歉，好，就是他们是没有做过查证以后，然后就跟着说台湾的外交官无能。那台湾的状况大概就是民间有事实查核中心，好，那也有一些这个用 LINE 来做的，那 LINE 的一个正式的官方的账号会六月才上线。好，那政府有在做的是澄清平台和辟谣专区，而且最近也修了一些法，好，那有些是院会通过，有些是立法院已经通过的。好，那 NCC 呢，最近我们也看到他做了这个根据这个违反事实查证原则，针对了有一些电视台、新闻台做了采访。那最后我想要谈的是这个台湾和日本的差异。好，那在这里也这个跟李导刚先生这个请教，还有在座的各位哈。我想在台湾和日本的差异呢，是一个我们在看日本的假新闻的现象的时候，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哈，就是我们必须要把它看到，把它什么跟多米诺定量感吧，就是我们必须要。正视这件事情的不同，那我们才能够去思考说这个日本人所思索出来的对策在我们台湾适不适用。好，那我想台湾跟日本最大的差异呢有两个部分，一个是主流媒体的差异，那一个是我们的社会科技的不同。好，那在主流媒体的部分呢，好，那其实我简单的说，我们观察的日本的媒体呢，它跟这个网络之间，它其实是有一个界限在的。好，就是我们常说日本人很有趣哦，就是他对外跟对内，就是他出去跟在家里不一样。好，那个在家里可能是像樱桃小丸子的爸爸一样，都是躺着看电视这样，但是他出去做一个上班族，他绝对不会表现出他慵懒的一面。好，那在很多事情上面，他们的界限是画得很清楚的。所以主流媒体呢，我们很少看到的是，据我自己的观察，因为我这几五十年都是做日本的这个电影和这个电视产业还有新闻的研究，那在我的观察里面，日本很少会直接引用网友说什么。主流媒体我们很少看到网友变成一种消息来源。好，那这一点还蛮重要的。那我记得去年电子台风的时候，我也特别去看了这个日本的不是只有 HK 的报道，就是商业媒体的报道。他们在报道一个灾难的时候呢，好，他们也很少会去说网友说什么这样子，他们基本上就是一定这个以他们有能够采访到的，好，那他匿名没关系，但是就是要确定有那个人在。好，那网络的讯息很容易的知道他是可以伪装的，就是有没有真有其人不知道，他可能是一个机器人，好，那可能背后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性的造假不晓得。那比如在日本，我们看到的是他们的查证的这件事情呢，基本上就是他们作为一个媒体的天职，好，就是那
我这么说，我想你可能会有别的想法哈，因为我记得这个，其实这个这几年我们偶尔会看到叫做什么亚拉塞邦尼的球，好，就是那个造假的节目，好，但是我看到那些造假节目呢，好，比如说有的是综艺节目为了效果，好，然后就是做一些很惊悚的东西哈，那可能是灵异鬼怪，也曾经看过。好，但是那个东西呢，我们并没有在新闻这个领域看到。好，就是他们的所谓的造假还是有界限的。好，那这个是我的观察。两分钟。OK， 那很好，两分钟可以讲完的是台湾跟日本社会的最主要的差异呢，我想就应该是在一个分裂的价值观，还有一个不一样的国家认同。那这个部分虽然刚刚李老刚先生说他们有分左派右派。好，但是他们的左派右派的对立其实没有像我们这么严重哈。我们其实对于这个中国是不是敌国，就不一样的想法。有人觉得它不是敌国，它是母国。那这是一个国家认同非常重大的差异。那我们甚至看对方是敌国，跟我们说，哎，最近有人说一个瑞典的机构说台湾是这个境外讯息攻击最严重的国家。好，那这句话我问过很多学生，他们都不知道。那然后呢，好，他们知道以后，然后说然后呢，好，也就是说我们对于这个讯息，我们是境外讯息被攻击最严重的国家这件事情，我们是没有警觉的。好，但是跟我们的国家认同有关。那另外就是刚好刚刚野岛刚先生也谈到同婚，就昨天的事情。那关于同婚，关于年改，关于什么，好，关于这个转型正义，其实台湾都有分歧的意见。好，那这个分歧的这样的意见，还有这样的一个文化，恰巧就是一个假新闻会蔓延的一个土壤。好，因为呢，我们在这个我们说，好，刚刚那个野岛刚先生讲的对策里头有一个是 literacy， 好，就是素养，然后我们尽量就是去辨识假新闻，然后也是不传播。可是这一点在台湾做呢，哈，会因为大家的价值的取向，那反而你看到假新闻，你第一个念头不是它是真或假，你第一个念头是符不符合我的立场，符不符合我的价值。那只要它符合，你就传播出去了。所以这个所谓的素养在台湾要推，好，我想它有一大部分的难度跟这些都有关系。那这样应该差不多了，我希望我有这个控制好时间，那我就暂时先说到这里，谢谢。谢谢李老师，今天从来有何老师哈，因为我们这场是12:10要结束，把他们刚讲完，各位想问问题吗？还是就结束了？好，我先去来讲问题。好，第一个，我想问一个小问题，就是那个，因为刚刚有提到，就是媒体的环境的不同，然后呢，可能就是像台湾最近有，就是比较多的报道开始着重在针对选举的一些公关公司会做操作。那想问日本有没有这样子的现象？然后如果日本比较少的话，会不会是因为就是台湾人相对而言对政治比较没那么敏感的关系？好，我们就一样分刚三个问题，好不好？第二个问题呢？有没有第二个问题？好。野岛刚先生，我想请教的是，日本的媒体人跟传播的学者是怎么来思考跟论述到假新闻的部分？好，第三个问题。哎，你们都没有习惯，让我们知道有问题还是谁的？你们想匿名吗？那个野岛先生你好。我是新朋友，那个吴义军啊。那我有个问题，就是说我自己也是 Twitter 的 paid user 哦。然后我在 Twitter 上感觉到，就是说，台湾基本上也是比较多匿名，然后日本匿名也是很明显。在美国的 Twitter 哦，我觉得80%-90%都是实名。那您对这个看法是怎么样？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一个差异性？三条问题。
我刚刚第一个问题的那个台湾的部分是涂盖在原体的，这位先生，台湾的什么分子？就是台湾比较现在有更多的报道指出说会有一些公关公司在操作选举的时候，公关操作嘛，选举的部分变嘛。对，就是台湾的选举是一个产业。所以就已经不会靠着选举生活，那就大家都就台湾四年中有两个大的选举，所以说台湾的经济好像有点比较好的感觉。所以我的意思是啊，就选举产业，所以台湾这个政治选举跟媒体的这个关系是的，怎么说，是互相依赖的。媒体有需要选举议题来操作，但政治也需要媒体来操作。那么大家知道这个是都是一种二性循环，因为它就当然很重要，每个人都要思考的政治，不过这还是要需要一个冷静思考的时间点，认真大家都讨论。那台湾是大概是对。就一年中大概80%或90%都一直都认真热烈讨论嘛。那日本大概是数年一次，所以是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可能台湾把太多的那种资源力量投入在选举里面，导致是比如说台湾的民调现在有好几个10个还是15个，就天天有民调的报道。那这个每个人都看到一个民调，就哦哟，这个到底不是谁强谁弱这样子。就一个政治的一个游戏化，政治的一个娱乐化，是走到这个程度，我觉得虽然是好看，不过还是站在一个客观的立场来说嘛，尤其是最近的一些的这个民调政治，台湾的政治已经进入的民调，好像大家都跟着民调走的那种政治情况是有一点不太健康。那就因为就太多民调单位了，太多不同的那个角度，不同的经验方法，不过大家都解决的方法是一样，就到底是谁这个太多不同的讯息到读者的时候，读者会乱，然后就没有办法理性判断，目前比较担心的是。第二个问题是这个日本人对蒋经国的学者跟媒体的这个度，如何讨论这个假新闻这个问题吧。那日本的媒体比较不太愿意跟外界合作，因为他们日本媒体有信心，自己有自己的强健能力。第一节是日本媒体，例如说我写一篇稿子，大概我3-4个项目，我的编辑会看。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某种程度可以防止，就传统媒体主流媒体自己发就假新闻这个问题。那台湾这个部分是稍微不一样的事情，对，刚刚那个罗老师介绍，就很多网友的意见或者是一些投诉都变成新闻了。那可能这个部分没有发现，如果有人要写的话，就被上司骂到，就你到底要写什么这样子。那日本的学者的部分，但是最近开始组织一个机构，跟台湾的长岛中心一样，跟外界。Fact-check initiative， 这是一个刚开始嘛，所以跟台湾方面有一点合作，但是这个起步比台湾比较慢一点，不知道。但是因为日本媒体不参与这个部分，然后 FIJ 也呼吁媒体来参加，但是基本上日本的目前传统媒体不太愿意合作。主要的原因是，第一就是不想被人家叫麻烦，这是一个台湾的媒体有这样的可能是可能性。另外一个是，他们自己有一个比较有信心，我自己有这个强悍能力，大概是这样的这个两个理由，所以，民间的这个学者为主的强悍集团、强悍组织的媒体的合作，目前是还没有看到。那第三个问题是，日本日本人喜欢匿名的文化，这个第一节是对日本人，我就可能今天演讲的部分就代表讲，日本人就比较不喜欢被人家看到你在说什么，在有什么样的一个对象或议题，你代表什么样的态度想法。当然是很多作者、很多言论人会表示自己的意见，不过一般的民众来说是，就
不太愿意发出自己的声音，在这个时候，因为用 Twitter 的名称基本上都是民众嘛，所以他们就都是喜欢选择这个匿名。那我觉得台湾还是在这个网络讯息的传播里面 ，FB 的影响也最我那里也最大。那这个 FB 虽然是有些人用匿名，不过还是基本上是可以特定你是谁的。那但是我自己来说，这个光头议题里面发现，太多奇奇怪怪的消息在 LINE 里面就流转了。这个问题是我自己也是很关心，未来想要研究一下在台湾的言论界里面这个 LINE 的主群里面到底有多少的影响力。一个是这个工作，在去年工作的时候啊，就 LINE 的一些所谓的假信息或者是很多传说，它会有不小的影响。我觉得这个也是对台湾来说一个新的一个现象。好，谢谢。好，那你补充一下。我就简单这个回应一下第一位这个提问者说到的，你是想要知道日本有没有这个自治方面的公关公司或口碑行销公司吧？是这个意思，不好意思。但是我想就是野岛刚先生回答就是蛮清楚的，就是其实在台湾。其实口碑行销或是公关这些全世界都有，但它能不能够成为一个产业，那是因为台湾是这样的特殊的土壤。那我的这个土壤是什么？就是我们一天到晚在选举，所以就是你做一个政治公关也好，做一个政治的口碑行销，你一直都会有源源不绝的 case 进来，那这是台湾一个蛮特殊的地方。那这个日本当然我相信他们也会有这个刚刚说的商业人物场这个状况，他也会有这个口碑形象的这个情况啊。但是呢，我觉得日本产业都有一个特殊跟台湾很大的不同是，我们台湾是习惯这样熬，那日本有非常多他的政治活动，他自己的政治的公关活动，他们是组织内部化的，所以外部化跟内部化这个是这个产业的一个结构的不一样。那另外我想说的那个第二位讲那个提问者的那个，我有一些想法啊，就是。的确就是在日本呢，我们会说它的整个的媒体生态系统是比较优质的。那我讲优质的媒体生态系统应该是现在去防治和抵御假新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环。好，那我所指的优质的媒体生态系统，它就不只是像日本有大于我们台湾200倍的这个 NHK 好，因为它一直像我们刚讲的这个关西机场事件哈，它做成专题呢，都已经是那个关西机场事件的事后的半年了。那我记得它推出来的时候，非常多的媒体朋友说，其实好多人都忘了，因为台湾人很健忘嘛哈。可是他们会觉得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那在这里，我们如果台湾也有相当大规模，当然不可能到200倍哈。那其实我们也可以，我们有一个非常完整的大规模的公共电视、公共媒体，其实我们也可以达到这个优质的媒体生态系统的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另外就是我还是要强调一下哈，就是我不能把眼光都看公共而已。其实在日本他们的商业媒体，好，他们的商业媒体基本上，我相信野岛刚先生一定非常自豪，他是朝日新闻出来的，好，就是能够在这个。大的媒体工作呢，但它是一个荣誉。那这个荣誉是所有的媒体在里头工作的人，好，还有他的管理者一起维护下来的。那我想说，在我们台湾这个生态系统，媒体生态系统就出了问题了，就是我们的这个商业媒体的部分，哈，这个我们说它的这个查证的功能本来就应该先在媒体里头完成的，哈，那这个部分它没有达到。那再说我们又加上一个我们有非常弱的公共电视，好，那可能各位不知道公共电视法的关系，他们是刚开始营运的前4年是不能做每日新闻的，所以等到他可以做每日新闻的时候，大家已经不看公共电视了。那台湾有非常多这个先天体质不良的地方，就是我想这个我们最后有一个台湾场，大家可以一起来集思广益，就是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把台湾的这个，其实老实说已经是大家都觉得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那台湾可能会怎么样的？这种非常非常的重大的这个及时的事情哈，我想我们可以在一个更完整的场次来讨论。我就说到这。好，非常谢谢。所以我听下来啊，
台湾其实现在正在很大的瓶颈，是我们的自律做得很不好，哦，所以现在才会很大的呼声就叫塔律，哦，塔律当然像我们现在要修订这个法令啊，那还有我们跟幼稚新闻协会成立了那个台湾四十差的中心，现在规模太小了，我们要不要规模再大一点啊？每天查核的案例可以多一点啊。还有刚才叶老刚先讲的广告业主，还有社会责任，还有那个 Line、Google， 还有那个脸书，他们老实讲说他们是平台，他不是媒体，所以他们可以不用承担责任。可是我觉得叶老刚先生他可以讲，我们重点是平台，所以很多新闻假新闻从你那边出来，你就不要承担责任。哦，所以总统来讲，我觉得他的建议，罗老师的建议提供给大家参考，因为我觉得台湾为了媒体的健全。有很多事情我们必须要做。好，今天谢谢两位，谢谢大家。